有因必有果，有果必有因。少杀生，多放生，功德圆满。忍耐并不代表你的懦弱，反而显示出你的修养。美满并不代表着幸福，自私自利得到的美满，那是不圆满的幸福。人间的美满，五浊浸染不圆满。人间的幸福，因为没有大圆满。知无常，懂佛理，只有在精神上才能获得真正的圆满。在物质上，你永远达不到圆满。放下偏执，去我相，自度度他，佛法扬。远离五欲，离四相，无欲如水，寿无疆。